Hello， 各位小伙伴，你们好，欢迎收看这期的维修视频。这是一片宏基 V3571的主板，版号是LA-7912P。需要找图解的小伙伴，可以对应你的版号，在网上搜索，一般的图解是可以找得到的，除非是非常新的型号。或者牌子是华色的，就比较难找了。我们插上电看看，待机有点高了，0.059。大家看一下，下面我们测试一下主板是不是有短路的地方。经过测试，发现供用点的主机只有2欧，大家看一下。让供用点短路的，直接用烧机法烧，一般都是电容或者三管问题多。烧的时候注意了，最好是用衣服的电压去烧，用手摸的时候别烫到手了，我就经常被当到。发现是这2个电容发烫，我们直接把它拆了。拆完再烧一下，是不是还有其他地方短路？如果没有短路了，找2个电容焊上。焊完再测一下供用点的主值，大家看一下，现在是490多的主值，供用点恢复正常了。下面我们上电测一下，5伏、3伏都有了。测一下 PWM， 5伏、3伏，正常了。下面我们把 CPU 内存插上测试一下。这个电流应该是可以显示的，我们把屏接上看看。OK 了，主板这次的维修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记得关注点赞，我们下期见。